全上脸能用上的刷子，麦姐自组这一套全能给你解决，没有废刷，没有广告，没有套路。你瞅瞅这一个个的全都是麦姐天天用的爆浆的小刷。今天不仅是一个刷子的分享啊，我不仅能让你知道这个刷子在我手里好用，我也得让你知道这个刷子到你手里你也能用明白。开始吧，按照我自己的这个化妆顺序啊。这个遮瑕刷呢是美丽因子的，正面看啊它刷毛比较长，侧面看刷毛比较扁。大家选遮瑕刷尽量选择这种毛稍微长一点的啊。想被强制爱了，具体方式是我。你看它这个毛长的话，能更均匀的把这个粉试到我们的这个泪沟处。或者说不要手足无措。况且的话，你看我遮完之后，哎，这泪沟这还有一个印儿。正常人可能直接就买个泪沟刷的，不用，你直接用咱们的侧面，在这个最深处，你看看这小印儿多么的精准吧？还用买泪沟刷吗？不用。哎，你看有好的工具，是不是泪沟也是遮得干干净净？那第二把刷子呢，自然就是咱们的定妆刷，这个是异色的。定妆刷我不乐使那个那么老大头人啊，我就乐使这种小小人。为什么用它呢？你看它有这个小斜坡，这个小弧度就刚好很贴合咱们的这个泪沟，而且刷毛非常的松软，很松散。你看。非常适合想咱们定妆不想定的那么死的一个情况啊，薄拉的这么定一层，哎，你看多贴合。你看是不是一下子这个雾面哑光了？而且这个妆感很薄很透。修容刷我一直用的都是这个万花镜的这个斜角刷啊，一般配合一个收缩式腮红来使用。大家都知道的，我是特别离不开收缩式腮红的。我这不是颧骨比较高嘛，就喜欢在颧骨这块进行一个收缩，给它往回推。对吧？这小颜色没治了啊！你看这边脸一下就感觉瘦了，一下就收回来了。这个小刷的弧度就非常适合咱们高颧骨的人啊，非常的贴合，就直接这么走上去了。哎呦我的天！来对比一下。下一把是这个逆龄的鼻影刷，这个就非常火了，我就不用多说了。你看它这个刷型非常符合咱们鼻子的这个小弧度，你看，哎呀，这一条龙直接就上来了。它既密实又有支撑力。修完鼻影，那自然是来一个高光刷。这高光刷我用的是啥呢？之前给大家分享过，是一个遮瑕刷啊，这咋成敦实成密实了？为什么用这个遮瑕刷呢？我再拿一个松散的刷子给大家做一个反例啊。看不出来呀，它太松了，上不去色儿啊。来，咱们画这把遮瑕刷。你看轻轻松松啊，易如反掌。通常呢，我会用这个遮瑕刷蘸哑光高光，在这个鼻梁上来这么一道，非常的明显呢，非常的上镜啊。还说啥了？鼻头得这么横的来一杠，这不就是大家最爱的王梗小丘鼻吗？你看它这个遮瑕刷是不是也有个小弧度？哎，咱们用这个尖儿的这个位置，泪沟上再来上这么一点。也是能起到一个提高面部平整度的作用。你说这小刷多好？这个我是买明信遮瑕赠的啊！大家如果想买这一根刷子，搜指腹遮瑕刷。如果你只搜遮瑕刷，它出来的是这种形状的啊。眼妆部分呢，我通常这6把刷子就能够完全解决。哎，7把，不好意思。首先是这个晕染刷，你看它这个毛尖是一个火苗形，非常的松散且松软，是有一定长度的。比如说咱们想营造一个眼部的氛围感，还用刚才这块腮红啊来进行一个打底。它打出来的底呢，其实和刚才咱们这把。这什么来着？定妆刷是非常相似的啊，因为它很松散，所以它打出来的底很薄，并且它刷型很大，打出来的底能够很大范围营造一个氛围感的感觉啊，给这整个上眼皮都给它来上，怎么办？看这氛围感是不是出来了？第二层眼影呢，咱们直接就用到这个大号的眼影刷了啊，你看沾这个加深色，这个范围呢就不用说的有刚才的那么大了啊。方宇的这个刷子都是特别松软，特别好晕染的。眼影的话，我通常这2支就能搞定啊，一个是方宇的大号眼影刷，一个是方宇的小号眼影刷。你看这个小号的，咱们就直接蘸这个最深色。在睫毛根部，哎，就是这么横着，你左右扫就行了。发财睡觉，发财睡。这个方宇的小号眼影还有一个独到之处，就是它可以用来画卧蚕。你看它这个刷型比较长，而且比较松软啊。我一般用这个侧面这么画卧蚕。发财吃饭，发财走路。这把刷子它最好的点就是，哎，它侧面和你卧蚕的宽度基本上完全一致，既不会说过粗，也不会说过细。如果你用这种普通的火苗刷去画卧蚕，你怎么画它这个线条？哎，你看是不是都有点粗了？如果你用这种镰刀刷去画卧蚕呢，从4面8方了，你看又太细了。唯有这一把啊，用到侧面画卧蚕，真的就是刚好。我再多说一句啊，大家想买卧蚕刷，一定不要去买这种像门牙似的这种垂直的刷型，它在你眼下这么来回拉是垂直的，它很拉扯你眼下的皮肤，能明白吗？但是这一把的话，哎，它就是用刷毛这么顺过来的，几乎是不拉扯你的皮肤的。下面的话就是我画眼影最精准的一个镰刀眼线刷，它的用处非常多样，因为它很细啊。你看咱们画个眼线很轻松，易如反掌。那这个呢，就是咱们用眼线刷去画出来的眼线啊，非常的虚无缥缈的感觉，可以替代眼线胶笔啊。如果说咱们不想要那种黢黑的非常实诚的眼线，咱们就可以用这个眼线刷去画一下。其次就是用它来画下至。这小弧度真是没谁了啊，太贴合了！哎呦我的妈去！把这尖反过来画个下眼线，不光是下眼线啊，上眼线的内眼线都可以用它来完成。从4面多贴合多实用吧！嫌这卧蚕轻的，还可以用这个来2下子。
要就是这3把刷子，咱们眼妆就一整个大搞定。其次我再说3把，如果说对眼妆有这个进阶需求的啊，你接着往下看，这个呢是黛墨的一个细节刷，是这种很尖锐的一个小火苗的形状。一般我用这根是干嘛呢？做一个眼头的提亮啊，刷的小，它做这个眼头提亮呢非常的精准。这种压抑的感觉滋一下就来了啊！下一个是彩棠的这个小号点彩刷，跟腮红刷对比一下啊，就这么点儿。这个一般怎么去用呢？你比如说这种爆闪的眼影，你直接这么涂眼睛上 7 days 那不行啊，太显眼睛肿了，太密集了。咱们用这个小点彩刷，哎，就这么轻的撩的蘸2下子，眼在咱们的眼睛上，你看就是这种水的珠的，哎，星星点点的感觉。来示范一下， of extreme 你看就是这种很均匀、很细腻、很少量、很星星点点的涂在了这个咱们的眼皮上，是不是？你看如果是这么哭哧一抹，哎呀妈，那像话吗？最后一颗晕染刷也是黛墨的，和之前我说的这个晕染刷有啥区别呢？这个呢它太软乎了，这个呢它就是很硬，有一定的支撑力。那比如说在我们的眼影晕染不开的情况下，如果你用这一颗的话，哎，基本上就是属于一个无济于事啊。那你用这种有支撑力、稍微有硬度一点的刷子呢，你看 luckiness starts 就能够很好的把这个眼影的边界感给它晕染开来。太软了这整不动，你就得用这个硬的才行。尤其是咱们画浓妆的时候，有一个这种硬一点的晕染刷非常有必要啊。在这下还有2把刷子，一个是腮红刷，一个是高光刷。这个腮红刷我是搁抖音上刷到的，然后买回来觉得特别好用啊。我建议大家买腮红刷也是买这种稍微带点坡度的一个点彩刷。如果是这种普通的点彩刷，你看它和皮肤的接触面积是100%的，因为它侧面是平的。但是像我手里的这个指腹型的点彩刷呢，它和皮肤的接触面积只有中间这一个点，所以说你上这种重色腮红的时候，它能够很好的控制范围啊，由点到面的给它散开。 now use 高光刷也是给你们推荐过无数次了，彩棠的这个点彩刷，为什么用它来当高光刷呢？点彩刷它这个密度是很低的啊，你看它一勒，实际上刷毛就成这么点了。这种很松散、密度比较低的刷子呢，上高光的时候，哎，就不容易上的重手，不容易上的厚，就是这种薄拉的一层，你看见没？哎呀，这光泽感太棒了啊！而且它这个面积也非常符合我想要的一个高光点的面积，刚好就是比我颧骨再窄这么一点点，你看。 found 诚意流畅了。其实我之前吐槽过彩棠的刷子，因为它的这整个系列的刷子都特别扎脸。如果你这么戳的话，哎，它很扎脸。但是你用个高光刷的话呢，它是这个侧面接触到你的脸，刚好避免了扎脸的这个问题。你说我是不是一个天才？好了，以上就是我每天化妆都会用到的所有刷子啊，不多不好，不多不少，刚好是4支。以上的所有刷型，大家都是可以找到单刷的购买链接，唯有这个遮瑕刷、晕染刷和细节刷是没有单独售卖的，因为它们都是套刷里边的。我问了一下客服呢，都说是不单独售卖的，所以我给大家找好了相似刷型的购买链接，要不要看？